很厉害。你自己对他有什么样一个印象呢？亚洲铁人，而且我觉得他是一个温暖的特质非常浓厚的人，然后很帅气，然后有才华，而且我很想知道他的心到底有多软。哦，那就是非常软哦。而且不知道为什么他就是很帅气，可是就是在我脑海里，我就会把他跟孔哥画上等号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哦，因为他一直还蛮照顾孔哥，就他们是很好的妈吉。不过今天要郑重介绍，也是我们两位的学长，而且是非常尊敬的。他在电影，然后在歌手的部分，唱片界，对，然后在演戏、戏剧、广告界，全都是通杀的，成绩非常好，很厉害。掌声欢迎亚洲铁人任贤齐小齐哥。哎，两位好，大家好。其实我们知道小齐哥他的演唱会的规格，如果你在这几年啊，不要说这几年，这十年来你看到他在内地开演唱会的规格是不得了，真的耶，都是几万人，不是一万人哦，是好几万人的那种盛况，200场这样子跑。哎，对，我比较幸运啊，我成名在97年，然后那时候呢整个演唱会市场正在起飞，然后我就有机会呢到可能中国内地新马，甚至到美加、澳洲、印尼，然后去开巡回演唱会，然后当时那个气氛都很热烈，我开过最大的应该是在沈阳，大概60000人，然后那时候的情绪表达，观众热情到可以把他手上荧光棒扔到台上来，他不是说要砸你，而是说他太爱你了，他想要表达他的热情。小齐哥，你还会担心票房这件事吗？有点忐忑，上下上下，还是会忐忑吗？好久，应该好久没有在台北大型。第一次在台北 TICC 开演唱会，那个时候也不算正式演唱会，而是一个回馈歌迷。对，那个场地也不是很大，大概3000多人。3000多人。开完之后我就开始去巡回。我个人感觉是我有一阵子我都在香港拍电影。对，所以我比较少去耕耘音乐这块市场，然后另外加上一直长期都在香港，所以跟台湾的观众可能有一点距离。但最近你好像就是最近那新闻啊，也看到你为了这演唱会，你开始是因为演唱会开始练身体吗？其实也不算正式了，一开始是因为我之前在台湾拍一部电影《下午茶》，对，我演一个 gay， 然后导演希望我吃胖哦。所以我在那个时候，一般的 gay 的同志朋友们都会把自己打扮得很好，很得体，身材保持得好，细节啊，头发、指甲什么都干干净净，发型啊什么的。所以导演又不想让人知道说我要中年发福，又有点不是很修饰。嗯，不，话说回来，在演唱会这件事情呢，其实在14年当中，说实在，他这个年纪的。在音乐上面，你刚刚讲到心太软，对不对？心太软，有啦，他的歌都很红，还有《我是一只鱼》，然后还有《依靠》，然后还有《再出发》，再出发，再出发啦，对啊，现在很多歌迷看到我都说是听我的歌长大的，我想想也对，我唱《心太软》的时候是97年，97年，15年前，你19几年？哇，你出生？我忘了。哦，对，忘记他的时候，他也是年纪小的，他还是蛮 care 的。我是姐姐，姐姐了。对，因为上次我就刚好也是看传哥，传哥演唱会的时候，然后他有一个桥段是，他说5年级生的举手，6年级生举手，有那时候我们都6年级生嘛，然后5年级生也是举手，他说他现在有家庭有孩子举手，80%都有。你知道那时候很感动，因为那个歌其实是在记录当时的那个一些画面片段就回来，那种集体的回忆吧。对，所以我希望你从3年级开始举手啊，可以哦，老兵了，3年级的，因为我有遇过那种老人家，他说哎呀，我们都唱你的《对面女孩》看过了，我说你们怎么会唱的？他说。他们在那个复健跟那个有没有，就是让人家老人家保持那个体力，他们用左看右看上看。他的歌就是等于是从幼稚园杀到老人院，通杀老少咸宜啦，可以这样，可以这样说，对不对？其实小齐哥，我觉得最令人敬佩的地方就是他永远会提携后辈。真的，之前是五月天嘛，然后最近我有看到是 MV《魔幻力量》，对不对 ？MP。MV 魔幻力量了，哈哈哈。其
实我蛮喜欢跟一些后辈合作。为什么？想当年我跟五月天他们合作的时候，他们那个时候都还不会像那时候刚刚签到公司。对，李宗盛大概说叫我带他们巡回，很多人觉得是我提携他们，其实我觉得是我从他们身上在学习。我看到感动就是我们在表演的彩排过程当中，我没看他们看谱，我的歌有很多是有钢琴的键盘keyboard 的，但五月天没有 keyboard 手，他们把我的歌全部改编。那改编我会说哇，哎，很正哦，因为有些歌他们改编完之后，他们有他的想法跟，然后又保持原来原曲的那种感情。今天呢，也有五月天，他们有一些 VCR， 想要分享一下。真的？对啊，那还记得很多年前，其实已经是十年前的事情了，十几年，不止哦，十几年，12年、13年、15年。第一次看到任贤齐大哥亚洲铁人出现在我们面前的时候，那时候就是一个感觉，又大牌又亲切，马上转身跟助理说，哎，小朋友都在，去买个饮料嘛，好亲切，对不对？亲切，钱一掏出来一叠。哇，好大牌，这里看到我没有办法，很厉害，对。然后就是，哎 ，Mayday， 你们这个一起唱歌这样蛮累的嘛，来，小齐哥带你们去吃个东西，超亲切，蛮亲切的，对。结果菜一上来，啪，整桌都是菜，超大牌，很大牌啊，对啊，说随便吃一下就这样，随便吃一下，我到现在小齐哥还是这么亲切哟，对，大牌又大牌，但是大牌是正面的，好不好？对，请大家不要往负面的去联想，没错，一点点都不要，是。对他们记忆深刻，反而是那一碟钞票。没错，还有一桌菜，还一大桌菜。真的，其他细节倒是没讲太清楚。学生团有时候这种是会震撼到他们。真的，就毕竟那时候我觉得他们很可爱一点，就是我去表演的时候，因为我的酬劳都还蛮好的，我都会分给他们。哦，然后呢？你会分给他们一点，意思意思。我平分啊，真的假的？因为他们也是表演很辛苦啊，他们第二天都买乐器、买吉他、买效果器回来给我看。我说啊，你们没有想去狂欢？以前我们就是去狂欢，喝得烂醉，然后桑姐这样子狂，轻松一下的意思，轻松啊，对啊，轻松。对，以前玩摇滚的人都觉得要狂野一点，狂野。所以看了他们的成功，也是因为他们那个秒杀的那个票房，害我有压力。喜欢五月天的歌迷看到小齐哥之前，或许真的有时候人是需要拉一把。因为你当年这样子带着他们，我也希望能够继续有能力，然后让一些晚辈们有机会。哎，会不会现在阿信直接拿一叠钱的？小齐哥，当年的我不欠你了啊！他现在应该拿这么大一叠。不过当然，歌手之后很多戏剧的演出，然后还有演很多角色啊。对，小齐哥，你自己本身比较喜欢哪一个角色？还是歌手？歌手的时候再回头看演员，歌手也借着演员的多变人生去丰富感情，也都有帮助，都有帮助。唯一的冲突就是像我之前拍戏，我增胖，我想说我不要去见客人好了，我封闭的拍戏，就没有想到我中间杀出来那个滚石30演唱会，哇塞，我要上台，我被拍到那个记者传上来的照片，有人看又是低角度，一看那个下巴圆的肚子，那就冲突了。那大家知道你在演戏吗？那个时候有人不知道就骂我说：“哎，你真堕落啊，还自暴自弃。”我不知道怎么解释，有苦难言。真的，对，就像我之前拍杜琪峰导演的电影，他要我通常都要破坏歌手的形象。对，他我有些时候去刮眉毛，有些时候要弄得很苍白眼袋，然后有一次他要我 M 字额头。哦。那我说要 M 多久？因为他拍戏都拍很久。他说我们这部戏准备拍3年。我说导演，那我 M 字额头 M 3年，那我要演唱会怎么办？他说啊，大家听你唱歌又不看你的样子。我说演唱会要看到人呐。后来我就跟他一直努，他就让我去漂成那个灰白头发。哦。然后演唱会的时候，我再把它染黑这样。因为你知道杜琪峰导演他是等于是华人界的大导演，非常厉害。所以跟他拍戏是，你必须要照着他的节奏走。但是我觉得是一种修行，对。而且没有剧本，我根本不知道我这场在干什么，我必须要进入那个角色。比如说我在戏里面演一个银行劫匪，我被警方包围，我挟持人质，对。
然后呢，我在里面看着电视机的转播，然后我第一场戏就拍那个，我就看了一台电视机这样一直看着这样。要空眼。那导演一直在 roll 那个时候还是底片嘛，嘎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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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五分多钟，我终于忍不住说：“导演，我在看什么？”因为毕竟都没有看到。导演说：“不要理，你就看。”我说。这个你很会演啊！哎，这个你是各中翘楚。是哦 ，TV 搜查线我也是这样。TV 三剑客，空眼。怎么可能？他怎么可能这样对你？明明就看垃圾桶，你知道可是你知道你在看什么吗？我也不知道。是哦，我都不记得过。不记得啊！还有一场是，像跟张家辉他演警察，然后我们两边突然在街上遇到了，然后导演说：“哦，遇到。”导演就遇到。然后就一直在 roll， 现在怎么样？要开枪还是要跑啊？不知道，没有剧本的。然后终于大家开始疑问的时候，突然就导演说开枪，就开始，完全是真实反应。哦，他要，而且我们拿的是真枪啊！我天哪！是打那个空炮弹，但是那个枪都是真实的，所以心理压力很大，然后到处都是炸药。我想问一下小吉哥，你有没有因为哪一件事情真的翻脸过？拍戏还是说拍戏或者唱歌，你会为了什么事翻脸？哦，我记得有一次拍电视剧的时候，然后那天很冷，那我们的一个道具不太认真，然后大家辛辛苦苦的开了好几个小时到了外景地，然后开拍，我说宝剑，噼里啪，我差点把它扔到湖里面去。任贤齐和木无畏两人关系到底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呢？可是有一年不是那个演唱会吗？谁的演唱会？你的演唱会？我的演唱会。那时候是不是莫文蔚跟你之间有？对，是不是在台上很热情？然后我都不太敢讲到，给你讲。我也是在忘这件事情了。有舌吻？没有啦。那有亲亲吗？